啊，我很荣幸可以为这本书写推荐序，它叫做《齿颚不正：一个隐藏流行病的故事》。其实讲到牙齿歪，大家可能会觉得这可能是遗传吧，齿颚矫正医师把牙齿拉整齐就可以啦。很多小朋友鼻子过敏，睡觉打呼磨牙，过动的比率偏高，隐藏一些颚骨发育不全的问题。但事实上，这里面告诉我们，这也是一个文明病来着的。像我自己啊，有推广宝宝 BLW 自主饮食，也跟这个有点关系。因为现代的孩子啊，吃的食物普遍很精致、过软，现在人比较容易肌肉低张，都会影响到这个牙齿的排列，它牵扯到呼吸、肌肉等等的状况。所以啊，我们在诊间常常会鼓励孩子，不只是牙齿要拉整齐而已，也要好好的做肌肉功能的训练、呼吸的训练。欢迎大家可以阅读这本书哦。